顾夜白，你看他们是不是要走了？等一下，没事吧？没事没事，你快过去跟他们讲，不要走了。别着急，我去吧。 我有个国际快件需要寄一下，我们这已经是最后一班了，你没有办理手续的话，我是没有办法给你快递的。子敬，还愣着干什么？把顾月白的东西送我去。去吧，总公司还有事儿。那我去了，姐。但是对我来说很重要，求求你帮帮我吧。 来得及吗？来得及，我去看一下。这次陪我去海岛，辛苦你了。我还好，倒是你。这段时间压力这么大，也该好好休息一下。你最近有时间吗？嗯。我想请你吃个饭，为了感谢这段时间模特儿对我大力的支持。好啊，好不容易完成金奖大业。 那是时候该补充一下身体了。我身体很好。那我脑。好啊，那我们去吃核桃。顾夜白，周学姐。顾夜白，我正好要找你呢，怎么样？你的画呢？已经寄出去了。寄出去了。 拍照了吗？快给我看看。给。太棒了，我就知道你能画出比以往更好的画，你这次一定会成功的。谢谢。顾夜白，我请你吃饭吧，正好顺便聊一下那天的事情。那我就先走了。 刘言，啊，我回头再联系你，我们商量吃核桃的事情。周姐姐，再见。嗯。顾夜白，你的金奖作品超过了我的预想，事实证明我没有看错人。 我都计划好了，等你得了金奖之后，我会为你办一个个人的画展。到时候，这一波的宣传肯定是不能少的。哦，对了，那个原色的画稿创作的怎么样了？我觉得，原色在业内口碑不错，你可以继续坚持。你是不是有什么想法，可以直接跟我说。周学姐，我之前已经表示得很清楚了，参加完大赛。 我不会签约任何画廊，我有自己的路要走。到现在你还没有改变你的想法。成为一个真正意义上的画家，名利双收，是多少人毕生的梦想。这条路我已经给你铺好了，你不想走一步试试吗？如果真正意义上的画家是指商业价值的话，我想这条路我并不适合我。嗯，我想你还记得。
没有问题，我等你电话。你干嘛？悠言，你怎么了？吵到你们了，对不起啊。反正也睡不着了，你说吧。说什么？是不是跟顾夜白有关？自从海岛回来之后，你就跟吃了兴奋剂一样。我是替他高兴。高兴？高兴什么呀？那个叫顾夜白的给他画了幅画，把他开心成这个样子了。真的？不是的，那幅画是要去参赛的，跟我没有关系。真的没关系吗？我看你比他本人还上心呢。说我？那苏珊部长，请问那天你跟林子燕去海岛上干什么了？你们可是一整天都没有碰头。我跟他能有什么呀？没揍他一顿就不错了。珊珊，小虫，你看珊珊是不是害羞了？是不是有情况？我要是跟他有情况，我就一个月不吃饭。不对，三个月。阿秋，哎呀，哎呀，哎呀，怎么会有人说我帅啊？和寝室的舍友，真是人生寂寞如雪呀。我自己住好无聊啊，我要去找你住。好啊，正好我还可以收个租。你有没有良心啊？你可爱又帅气的室友去找你住，你还收租金？既然这样，收双倍。好了好了，原价原价啊！晚安，早点休息。你也是，晚安。怎么还不更新啊？你在担心什么？这个网上一直都没有显示签收，不说这个快递是最快的吗？再快也是国际快件，放心吧，还有几天。可是他不签收，我心里不踏实啊。从今天早上，我右眼皮就在跳，总觉得有什么事发生。呸呸呸，能有什么事？在这等也没什么用，走吧。今天说好的请你吃饭，核桃大餐。嗯。Bonjour. Vous êtes Lin? Oui, c'est moi. Je travaille pour le comité du concours international des jeunes artistes. Nous avons bien reçu votre œuvre de candidature, mais nous voudrions vérifier une chose avec vous.Allez-y, s'il vous plaît. Sur l'œuvre que vous nous avez envoyée, nous remarquons une tache de café. Nous voudrons vérifier cela avec vous si elle était tachée avant ou pendant le transport. Pardon? Si la tache vient du transport, nous allons contacter l'entreprise de livraison pour se renseigner la situation. Pouvez-vous m'envoyer une photo dans ma boîte d'email? Je vérifie tout de suite. Nous consultons immédiatement et nous ferons une photo pour vous. Merci.是组委会的电话，怎么了？是不是画出问题了？现在还不清楚，他说马上把照片发过来。没事的，不会有问题的。这不是我的画。我的心肝脾肺肾都快急出来了，到底怎么着啊？什么情况啊？就是，你们话也说不明白，什么叫画不对啊？组委会收到的是这幅画。这一看就不是小白画的呀。那谁画的？
就是不知道啊，而且顾夜白的话也不知道去哪儿了。别吵了，别吵了，冷静一下。这幅画是你们俩寄过去的吧？你们仔细想想，那天你们都干了什么，见了什么人，都去过哪里，画经过谁的手？都什么时候了，别废话！哎，等一下，是不是我们下车的时候弄错了？哎呀，不用客气了，快点上来吧，一会儿快递公司啊要下班了。上来吧。谢谢。我记得我放画的时候，看到后备箱里有一个跟我一模一样的包装盒，会不会是取的时候拿错了？你赶紧联系一下魏子健。如果是这样的话，魏子健是第一个发现画的人，为什么过了这么久，他都没有联系过我们？难道他是故意的？现在还不能肯定，而且我们现在还不能确定这幅画就是魏子健的作品。画是我们一手包好的，只有在坐车的时候离了手。如果不是跟魏子健的画搞错了，那就一定是在快递公司出了错。真相只有一个。你坐了他们的车，他的画寄到法国去。问题关键就在魏子健，快递公司不可能背锅的。好了，不说了，我去找你。到哪去找？万一他不给你呢？你还逼着他？我这么聪明，我还能有强攻吗？我想了一个好方法。什么方法？炸壶。顾夜白，我用小白手机给魏子健发张图片，什么话也不多说，就说请联系我。我懂了。嗯，好好说话，再装正点，小心我揍你。我给他发了图片以后，魏子健肯定问为什么。如果是他的作品的话，他肯定会说为什么要发他的作品；如果不是他的作品的话，他就会说发这个照片什么意思。最坏的情况是他有意掉了我的包，如果他看到这幅画就会慌张，以为我发现了。所以咱们什么都不用做就可以水落石出。这的确是个好办法。我学什么画画呀？啊，我就是个侦探啊，请叫我江户川子夜，或者是福尔摩斯林。江户川子夜，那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等。等？等什么？等这个。来，小白。喂，喂，顾夜白，是我。你怎么会有我的画？魏子健，你的这幅画以我的名义寄到了国青组委会争夺金奖。你说什么？我想，我的那幅画应该在你那里。在跟我开玩笑吧？这怎么可能呢？那个国青金奖提名，你知道是谁了吗？你等会儿啊，让我想想。这事儿就交给我来调查。对了，顾夜白这个名字你听过吗？听说是你同学。你和顾夜白这是要去哪儿啊？我们俩要去寄东西。该怎么处理，我也得好好考虑一下。我可不希望在青年画坛上出现任何可以与你抗衡的对手。喂。我没有看到过你的那幅画，但是我会帮你去找。如果我找到了，会再联络你的。姐，我的那幅画呢？
才送给我两天就想要回去啊，你也太小气了。姐，你当时是要我的画啊，还是要顾野白的画？怎么，他们这么快就发现画被调包了？我还以为要等到评奖结束呢。姐，画在哪儿了？就在我这儿。你放心，没有毁掉，完好如初。姐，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他是你的对手，你是我的弟弟。就算是他这次得不了奖，他只要有实力，下次他还是会得奖。而且你这么做，就是对我最大的羞辱，你知道吗？我调包不是为了他这次不得奖。你什么意思？他寄出的是你的作品，也就是说冒用他人作品参赛。你想想，一个冒用他人作品参赛的剽窃者，他以后还怎么在这个画坛立足？姐，你这么做可太过分了。如果你够优秀，犯不着我费这样的功夫。不过他们也挺幸运的啊，居然在评选之前就发现了。我知道，我可能现在不够优秀，我可以继续努力的。你也知道，这不是努力就可以弥补的，不是第一名就毫无价值。同年龄、同学校，如果顾野白获得了金奖，你就永远只能活在他的光芒之下了。姐，我很明白你的意思，可是路还很长，我可以去投很多其他的比赛。你太天真了，如果你是顶着第一名的头衔毕业的，那么我去推广你，去包装你是轻而易举的。如果你只是第二名，你让我怎么去包装你？难道你让我跟别人去说，我们家魏子健非常优秀，在学校他只比顾夜白差？你看看这幅画，真的非常好，用色绝妙，画中的女孩神韵也是独一无二的，我能够看上几个小时都看不腻。你想，如果顾月白这次获得了金奖，还会有谁来注意你魏子健？包括那个整天只跟着顾月白身后的陆悠言，他会放弃第一名来选择你这个第二名吗？第二名就跟失败没有区别。现在顾野白已经发现画被调包了，那么我们就不能把冒名顶替安在他们身上了。如果你还希望顾野白能够获得金奖，你就把这幅画拿回去还给他。如果你希望你的人生更加的成功，都一晚上了，魏子健电话还没打过来，难不成我推断有误？的确太慢了。昨天听他的意思，应该是会帮我找话，可是到现在还没有信儿。会不会是魏子健找不到那幅画，没有脸联系我们？我对他没有那么了解，但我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那幅画可能就此消失了。我觉得不会的，虽然我跟魏子健不是特别熟，但是他对油画是真心热爱的。嗯，魏子健这个人自视甚高，应该不屑于搞这种小动作的。嗯，我觉得也是，魏子健整天用鼻子看咱们，这种卑鄙事儿他干不出来。看来魏子健在你们这风评还不错嘛。叔叔，我看了顾野白这次作品的照片，绝对是青年画家中的翘楚，在这次国青赛里很有可能会得金奖。我觉得我们应该尽早签下他，
而且我有信心，他绝对会成为我们画廊的王牌。那也得对方乐意啊！你看他的态度，软硬不吃，油盐不进。你找他多少次了，他连个反应都没有，而且现在连原色的画稿都不交了。哼，我看他是很难有发展的。叔叔，你别生气，年轻人嘛，又有点才华，难免会心高气傲的。现在不愿意融入世俗的艺术家反而吸引人，大家就喜欢这些噱头。来不及了。对啊，算上时差还有两天不到了，确实来不及了，怎么办啊？那我们自己寄，现在去法国没有签证。别着急，我还有一个办法。可如果他还是不合作，我觉得我们怎么也要找其他的画家谈谈合作了，总不能一直盯着他一个人吧？万一他那儿出了问题，我们的画廊可就完了。可是他是最优秀的。喂，不会吧？行，我马上来学校，一会儿联系。怎么回事？出了点急事，我得马上出去一趟。不过叔叔，我觉得这一次我能签下顾野白了。你刚才跟我说，顾野白参赛的话还没有寄到组委会。刚好我们画廊下一周有个经理人要去法国洽谈德鲁奥拍卖会的事情，我已经和他联系了，让他今天就出发，亲自把画送到组委会手上。学姐，谢谢你，费用方面我会。举手之劳的事情我们都这么熟了，为什么还要这么见外呢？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确保日期截止之前把画给送到，我已经给经理人买了机票了，等一下我会亲自把画送到机场。先把画送到我车上吧。好，我们帮你拿过去。不用了，就你一个人帮我吧。没想到还有机会让你欠我人情。学姐，行了，不用勉强想一些客套的话，你不知道你现在表情有多么的好玩。我们之间呢，不需要这么客气。顾夜白，人呢总有需要帮助的时候，你不可能永远都单打独斗。我想签你也不是为了束缚你，只是想让你有更多的时间在创作上。如果你早就跟我签约的话，现在也不需要为了寄一幅画而焦头烂额了。学姐，谢谢你。好了，我才刚刚帮了你忙，不用马上拒绝我吧。画呢，我一定会帮你送到的，你放心。咱们是应届生，再怎么打扮也不会让人觉得成熟的。也是，毕竟我的美貌啊，藏也藏不住。
怎么了？自从化被气走后，怎么不但不高兴，还没精打采的？我只是突然空了下来，有点不适应。我知道了，你是找不到理由和顾一白见面了吧？但我没说。哎，说真的，你们关系也该挑明了，整天拿模特当借口，算什么事儿啊？挑明什么呀？我纯粹就是帮忙的。悠言，顾一白的眼睛里现在就只有你了，看你们俩别磨叽了啊，赶紧在一起算了。什么在一起啊？说什么？那你还要到哪一步啊？顾夜白的那幅画，我是个外行人都能看出来，写满了我爱你。你要是真感受不到，那你真是木头人了。好啦好啦，你快点去换衣服吧，你就别瞎想啦。顾夜白，如果你不再需要我做你的模特，那我该怎么办呢？师姐，这次的事情还得谢谢你。我正要找你谈谈呢，你什么时候和顾夜白他们那么熟了，还为他来找我帮忙？毕竟那张画是我拿错的，所以我也想多去做点什么，这样我心里才能过得去。不过，你来找我帮忙，反而是帮了我一个大忙。哦，是吗？如果真的是这样，那就太好了。对了，师姐，明天晚上你还有时间吗？我想请你吃晚餐，就当是答谢了。这个我不确定，得看日程安排。我还请了顾夜白。你可够机灵的。不过，他愿意来吗？在这个事情上，师姐都帮了他这么大一个忙，不就是吃顿饭吗？我想他应该不会拒绝。也是，这一次我也是救人于水火之中了。那你把地址发过来吧，明天晚上我应该有时间。怎么，师姐不需要再确认一下日程了？你难得请我吃饭，其他的事情自然可以延后。好，那咱们一言为定。喂，哎，悠言，是我。这次的事情差一点连累了顾一白，实在抱歉啊。我想明天请他吃顿饭，你可以一起来吗？啊，我要一起去吗？我知道这幅画你也付出了很多的精力和心血。如果你要是不来的话，我心里会很过意不去的。不用过意不去，这本来就是一个意外。而且最后不还是你去找的周学姐吗？说到底应该还是要谢谢你啊。其实明天学姐也会来，正好就相当于是感谢一下她了，可以吗？那好吧，算我一个啊，拜拜。什么事啊？魏子健请我跟顾夜白吃饭，周学姐也去。我怎么闻到了一股鸿门宴的味道啊？哪有那么夸张，你太天真了。顾夜白和魏子健面对面坐着就是火花四溅了，现在还加上一个周学姐，那哪是吃饭啊，简直是吞刀。哪有那么恐怖，如果有好吃的我给你打包一份。好啊好啊，那你去吧，千万别忘了我那份。知道啦。
我看菜也上的差不多了，有一句话我还是得说。桂白，是我害你差点没赶上金奖的交稿截止日期，是我的责任，我向你道歉。这杯酒，我敬你。只是误会，问题解决了就好。我关注《原色》那本杂志，有一个叫做林的画家已经很久了，觉得他简直就是天才。可真是没想到，他竟然是你。我不是天才，我参加比赛，只是为了完成一个心愿。你们马上就要毕业了，对未来有什么想法吗？其实说到对未来的打算，我还是挺想去欧洲深造的，因为那边的行业发展要比国内的更加的完善，所以我想去试一下。欧洲的艺术品教育市场的确是更成熟，你过去深造几年也是有好处的，但是千万不要功成名就之后就忘了淮安姐的小画廊啊。师姐，不要再说笑了。顾夜白，你呢？我没有什么明确的目标，我只想一直画画。可是生活可没你想的那么容易，有多少画家就这样消耗在了柴米油盐之中，即使一开始有过人的天赋，可是最后也都变成碌碌无为的普通人了。悠言，你呢？我，我没有想得太具体。近期呢，我有一个小目标，是想先攒一笔钱。未来的话，就希望能够开开心心的过每一天。有可能就是做一个朝九晚五的上班族，也有可能去趟法国，去看看埃菲尔铁塔。也有可能去山区或者是非洲做义工也不错。真的是非常梦幻啊，挺符合你的性格的。这个城市的每盏灯背后，都是加不完的夜班，还有说不完的委屈。你说你要攒钱，但是你想过怎么攒吗？你知道五险一金加房租扣完之后，你还有多少留给自己的？还有，你以为朝九晚五有那么容易？每个月的 KPI 考核，同事之间的人际关系，你以为你还有假期能够去法国？不要小看了生活，它没有你想的那么容易。周学姐，我觉得你说生活不容易说得很对，每一盏灯背后确实都是艰辛，但是也代表着是一种坚持。其实点亮这个城市的就是这些平凡和坚持。其实每一种生活都是幸福的，我不会让自己被生活打败的。我跟悠言的想法一样，我也想坚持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我不想让我的艺术成为一种追求功利的手段。下课了，老师再见，同学们再见。我的小悠言，这怎么了？妈妈，我刚才听见小朋友的家长在背后说你，说你的话特别值钱，但你却在这教小孩子，太屈才了。他们还说，妈妈肯定有什么难言之隐，这样做是在浪费生命，对吧？他们就是这么说的。悠言，你觉得妈妈的画好看吗？很好看啊。那妈妈就没有再浪费生命，妈妈希望自己创造出来的是艺术，而不是让艺术成为追求功利的手段。我也是从你们这个时候过来的，青春的迷茫，毕业的危机，我也经历过，所以我很理解你们的心情。
毕业时候的我，可能比你们想的还要多。一方面，我想出国深造；而另一方面，我也想留下来，拯救我们家已经开始走下坡路的画廊生意。可是几经挣扎之后，我还是选择留下来，加入了画廊。那师姐，你会对当初的那个选择后悔吗？我在书上看过一句话，他说，一个人的拥有和抛弃都是他的选择，患得患失的话只会让他身陷囹圄。嗯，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其实我很少有佩服的人，但是师姐除外。我想我们应该一起敬师姐一杯。自从师姐加入了画廊，画廊改掉了很多迂腐的老规矩，既兼顾了商业又兼顾了艺术，真的很不容易。师姐敬你。既然是这样的话，你们这些青年画家就更要支持我的工作了。那是一定，义不容辞。陆悠言，你能陪我去趟洗手间吗？苏珊，怎么这么倒霉啊？看到人不会让一下？嘿，你这话说的，我还倒霉呢，怎么整天碰上你啊？哎，话又说回来了，你今天不是去面试了吗？这么晚怎么跑这儿来了呀？你怎么知道我去面试啊？这么关心我，你跟踪我啊？太自恋了吧？陆岩告诉我的。怎么样，面试顺利吗？顺利的话，我就不会来这儿了。是那家公司没看上我。苏珊，我跟你说，其实那家公司没有眼光，你挺好的呀。你看，你是学生会干部，社会经历又多，哎，以后啊有很多好工作排着队等你。我有那么好吗？当然了，你那么美，又能吃又能睡的，胃口又那么好。不过话说回来啊，你真的很优秀，比我强多了吧？林子言。认识你这么久，第一次听你说人话。走吧。陆悠言，你倒是挺有想法的。我刚刚就是随便说的。顾夜白是真的很有天赋，可是有天赋的人得不到认可，可是很痛苦的。这个世界上不是有实力就可以，如果没有人推广的话，就会被慢慢淹没。我想你也不想眼睁睁看着他被淹没吧。桂白，总听林子燕说你不显山不露水，没想到你还真是一个隐藏实力的大神啊。不过话说回来，你今天是来面试的吗？什么意思？你没发现你跟服务生的衣服都撞衫了吗？颜色都一样的。不过话说回来，今天悠言的那个红裙子挺好看的，环姐的那个蓝色裙子也不错。嗯，是啊。看了吧。中学校园的整容。顾夜白在中学时期就爆发过色盲症。不是姐，你找这些干什么呀？寄给金匠组委会啊。不是姐，你明明答应过我要保密的。
亲口跟你说再见，所以在这想念后加了多点，就好像闭上双眼那样，你就真的消散不见。谁说时间的最后有答案，当太少峰回路转，成熟的人都懂这是让残忍，听起来能温柔一些。如果想念还是在我的心中看得见，你坐的靠垫，黑空在傍晚窗边，回忆加快我拥有的真切的幻觉，却成为了一切。如果想念还是在想念。